欢迎回到我们会分享时间，我是大圣。今天我们一起来玩的是由第三方魔方出品的小比例级别红色警报。那在之前呢，也做过魔方家同样的模具的横炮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来介绍的就是魔方家另一款重涂的改模作品红色警报。相比于横炮来说呢，这款红色警报呢，我觉得诚意呢更加的优秀一些。首先呢，整体的这个部分有所改模，相比于横炮之前的这个造型有所不同啊。再就是这个配色方面也是有所不同的，上面有附带这个类似于车模上面的一些水贴细节，在这儿呢也进行了一个贴上啊，给大家做一个展示，整体贴出来的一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。那么不废话，我们就开始这款玩具的一个介绍。首先呢是头雕部分，头雕部分里面内置了一个蓝色的透明件，所以它的眼睛有一个通透性。只能说这个头雕略微差强人意啊，我不是特别满意魔方家的这个头雕做的啊，都是因为非常小而做的非常崩啊。然后肩炮部分呢，它是有一个插拔关节，你可以插在左也插在右。整个肩炮的活动性呢，它是有一定的活动性，在这个位置给大家做一个展示，直接插上就行。整个插上的松紧程度呢，还算是非常不错。手臂部分呢，采用了一个球形关节，所以保证了它的360活动性。这一次改模的一个部分呢，是在它的车门板部分改成了一个单独的旋转关节，而且呢，这个车门板可以增加这个玩具整体造型上的一个层次感。两侧的部分呢，采用了一个球形关节的连接，所以保证它的活动性，并且手肘的活动性呢还是非常给力的。手腕的部分呢，也采用了一个造型手，但是这一次有一个360的活动性，这一点呢也是要好评的。整个手部可以举的位置非常高，保证了它的活动性可以做得非常大。整个胸部的部分呢是有一段滑槽关节，这个滑槽关节保证了它整个胸部看起来不是特别空缺。腰部呢是可以旋转的，整个腿部呢采用的是球形关节，前踢、后踢、侧踢，整个的腿部活动性是非常高的。大腿的平举也是有，屈膝呢可以做到一个中规中矩的一个感觉。整个脚掌部分呢是有两段式的折叠，整个接地性也是非常好的啊，给大家摇摇晃晃，没有什么松散的现象。OK， 那么不废话，开始这款玩具的一个变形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把这个武器给它拿下来，拿下来之后呢，把整个的这个位置给它打开。打开的同时啊 ，OK， 可以看到这个真的车轮就是隐藏在这个里面。我们需要把真车轮啊，我们给它移出来。这一侧也是一样啊，把真的车轮给它移出来。OK， 移出来。然后把手臂的部分我们做一个双段式的收纳，给它收到里面就可以。这一侧也是一样啊，把它通过球形关节的一个折叠收纳到里面。一会儿呢，我们再来做一个调整。然后呢，整个车门板我们就可以给它密合上。这个位置呢，做一些调整。好。整个车侧面呢，我们沿着这个盖板给它翻过来，并且上面有一个卡扣，我们可以把整个车作为一个上半身的结束。然后呢，把裆部这个位置啊给它抠开，并且呢，我们再来做这些调整。整个腿部给它解锁，解锁的同时呢，我们需要把脚掌的部分给它折叠，并且向外打。这一侧呢也是一样，拉开。脚掌折叠向外打，向外打之后，把整个的脚部内侧白色的这个尾翼部分啊，我们给它拉伸出来。拉伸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先来做一个折叠，并且呢，我们再通过这个折叠关节，把整个的腿部向上，通过滑槽啊，给它往上推。往上推完之后旋转，再呢。通过这个旋转式的关节，把尾翼部分给它让开，这一侧也是一样啊，把尾翼的部分给它让开，再给它做一个密合。可以看这上面是有一个凸和凹的卡扣，我们需要把它卡住。最后呢，把整个尾翼调整到一定的位置，整个玩具就已经变形完成了。那我们再来调整一下啊，那整个的
红色警报，整体的车型就完成了。整体的车型来说，松紧度来说都是非常不错的啊，而且呢没有任何的卡扣不严谨的程度啊。在密合完之后呢，整个的配色来说也是非常好看，加上他家自己带的这个贴纸，这个贴纸的细节做的也是非常好，更加凸显红色警报这个车辆的一个美型度。顶端的部分呢有红色的车灯，整个黑色的部分呢采用了磨砂的一个质感，轮胎部分呢都是这个铆钉轮，并且里面有银色的涂装。推车的流畅度来说，相比于之前介绍的这个吊车和消防车，流畅度好上不少。然后呢，武器的部分呢，实际上来说，如果你想搭载的话，只能把这个肩炮往这个侧面收纳一下，这个小枪没有办法收纳啊。那整个玩具的一个感觉是非常不错的。OK， 那么今天视频分享我们就做到这儿，感谢各位的收看，拜拜。